那这个来平安，哇，无声啦。25年前，25啦吼，听到无？25年前，安尼丢了啦，团队尔啦，是迄个平定开足9岁，即摆来咱9岁，牧师，因妈妈做这事，迄个时阵，卫林校长给伊无几岁，第7岁，足欢喜的，会当甲当时遐的姊妹来起做上帝的教会。即摆遐的人工，伊的聚会到今仔日，1988年到今仔日25天，今仔日会来，因即摆聚会人数甲咱差不多。迄个所在是一个上帝所欢喜的，所以足侪出外人来到桃园县，可能是原住民。当时咱嘛负责一间原住民的教会，布隆族。阮早起做礼拜，我下晡过来工作，互布隆族会听。我跟布隆我是咁听，所以伊也本来一间的教会。负责变做开拓2间教会，一间和乐的教会，另外一间是原住民的教会，布隆族，拢是平镇，会叫平镇布隆，今日哪会来？原地礼拜30个左右，即摆2间教会加起来150个左右，足欢喜的代志。当时真侪人就亲像讲到我共款，真软弱，无厝，无工课，而且囡仔足细啊，迄礼拜走来走去，要气死。但即摆拢教会中职，真欢喜。这拢是咱进行开拓的长老、连长老。做伙开拓，即摆伫教会拢做中职。圣经内底今仔日因为若有咧听，牧师袂啰嗦讲足济，之前讲伤济，今日足欢喜，看到咱的邱牧师，还叫我另外一位曾牧师。那个申牧师有来吗？申牧师，韩国的牧师有来吗？好，来我们拍手。他在中东2路，他在2路那边呢，哈。今天在我们当中有4位牧师，陈牧师、庄牧师、周牧师，还有他姓申。4篇26篇，内底有一个讲，有一个约，上帝甲咱有一个契约。我看到一出电影，约翰史密斯演的，因为有咧修剪，就像头前迄条福林路同款，福林路。啊！咧烧一个中间，一定爱走过迄边，迄边就是因的迄个阵线，爱入去互别人的国家咧征战。但是咱有一个约束，啊！你这条线内底，这条我管，迄条线爱你管。当因红追杀的时阵，走到这条线，
要等于到家己国家的防线的时阵，竟然伫即个所在差几步10步，就是才到安全岛同款。这边的阿兵哥看到家己的人，啊，在去互什么人？去互对方的敌人，伊啊咧安怎？咧甲伊杀。这边的人呀，紧走过来，紧走过来，敢若会晓话。内底有一个阿兵，甲迄个指挥官讲讲，为什么我不可以越线把他们救出来？他说不行，因为我们有一个协定，不可以跑过去。他说我难道会看见自己的人被他们杀死吗？所以他那个阿兵啊，抗命，就冲出去，然后就帮助他们，把他们带回来。结果你知道怎么样吗？那个阿兵叛军哦，不行。结果他们2、3个人都得救。你会感觉讲足奇怪，有一个右手，啊哪会使安尼？对方的敌人，那个指挥官说你不可以跑过来，你袂使走过来，因为咱有右手。但是这个阿兵，伊就是讲，我哪会使可能看到家己的人？去互恁这人甲伊杀死，所以安怎？伊无惜家己的性命，一个尔一群人哦，大家一起切，拢唔敢拍，啊，甲咧看啥？看家己的人去互拍。兄弟姊妹，你敢有看到咱家己的人被互拍，拢无要出手？哎呦，迄甲我无代志。兄弟姊妹。你讲伫心内底，咱拢兄弟姊妹，咱拢一家的人，结果毋是别人咧拍，你嘛斗拍。有时阵咱的信仰就是安尼，别人咧拍无够，你搁拍来斗，吃苦。你袂去甲伊斗相共，反倒等落井下石。种个物件，互咱的信仰生活中间拢会拄着，总是毋通袂记住。你上界大的亏力是倒落，上界大的亏力是上帝。你有看到，你无要出手，你无要去帮忙，无要紧。上帝毋是干让你看到尔听，上帝互你有看到，是因为你有稳定，你有看到这个负担无？你愿意来无？你感觉讲我有看到，但是我袂出去。OK， 上帝嘛有别人看去啊，迄个人的亏力无你遐强。迄人的能力无你的大，总是安怎？伊愿意，伊就走出去，会当做啥？做担保的工作。总是这个人做担保，迄个人做一点啊，就成就上帝的工作。但是这个第一个看到迄个人，伊一个人通听去做10个人的工作。上帝将伊一个人会当做10个人的工作，互10个人做。这10个拢这个祝福，这就是阮伫山顶教会开头的时阵，足趣味的代志。拄开始去，无几户厝，连迄场了暗暝你嘛无厝，这个拢细厝呢。但是到落尾你敢知影？所有的会友拢买厝，20几户，但是第一摆3万买教会。教会点上好，伫4年的中间，足趣味哦。教会贷款还了，因遐的人的贷款4年来拢还了，连阮厝边嘛买厝了。所以咧，阮厝边迄个田长老到落尾佮开拓教会的时阵，比阮在迄阮厝边哦搬来搬去，等下只有工过，暑假走到迄边，等下走到迄边。拢安尼漂流浮顶，到落尾阮甲辅导，因嘛买12间厝，到落尾教会就安定了，到今嘛，伫平镇工业区内底，上帝保守咱，反正感觉无亏啦，总是伊愿意付出的时阵，上帝予伊的祝福教业较安尼，新业足济，原来教会内底新业嘛足济。反正你看无可能，总是安怎？伊即摆已经变成最熟悉。
无论你要生囝也好，你要一条工作也好，你要怎样也好，才趣味伫心内看见上帝恩典，上帝看过，毋是软弱的。即摆写的是软弱，其实遐是谦卑的。上帝看过遐谦卑，家己无才调的，伊家己谦卑啊，上帝我实无啥路用。但是安那，你肯互上帝用，才会拢承受上帝的祝福。无论这个无辜的，啥叫无辜的？有时圣经来讲，啊，遐个人拢受人欺负的，讲看无的。哎，姊妹，有时咱互看无，有时阵我嘛看人无。伫咧中间有家己有足大的感受，有时阵看人无，竟然遐互我看无的人，因为我图咧做啥物代志，上帝足奇妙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伫这中间，咱要讲的讲，这是一个祈祷的诗。开始读诗篇的中间，开始咧讲起这个，就是互咱看见上帝啊！我求叫你，啊，我洗手，互咱再看彼得刀，彼得刀是毋洗手？洗手了跟我无关系哦。诗篇伫遮来，还有典故，洗手代表啥？清气。哎，姊妹，咱是何等拉善的人。来到上帝的殿，你讲我手洗清气，来到你上帝的殿，走过来行过去。哎，姊妹，咱这位到你上帝的殿，我毋知咱有清气，我嘛知影我无清气。为什么？咱拢无完全，完全的甲一个。所以来到上帝的殿，咱要祈求上帝啊，求你帮助我。互我搁较清气，意思讲啊，互我过来吼，较毋通定下迄受气。互我过来吼，若做者事工哦，求上帝你互我较软心的，互我配合度较好的，互我甲人谈讲较好的。虽然伊真歹，脾气无好，总是我愿意顺服，服从伊的带领。有时阵。咱伫中间讲去参个圣经，因带咱的人，检采无偌大的能力开达才调，但是有一项你甲欣赏的，伊愿意做。哎，姊妹，咱拢肯定迄个愿意做的人，愿意顺服的人。这就是这站诗篇内底26篇咧讲的，讲上帝啊，我要来到你的圣殿，我望我通过我这个洗手。表明我的行为顺转的意思，讲上帝啊，你监察我，看我有啥物歹所行也无。咱个圣经咧读讲，我念头完全的念头，伫一礼拜中间，我毋知恁咧做啥物工课，我毋知恁咧做的工课对上帝交代是无。新约圣经，保罗甲提摩太，甲提多，甲这刚刚讲，我毋知你伫迄个所在无会怎样，总是毋通袂去做。你做所有代志，拢要对着啥？对得起上帝。你这个代志，你讲这种话，对上帝交代是无？你讲批评，你讲嫌，是毋是？你讲伫迄个中间讲晒太，你对上帝交代未交代，你也看着家己。总是上帝袂因为讲1摆、2摆、3摆，1当、2当、3当、4当，因为上帝互咱头咧讲，你着望上帝。咱头咧人生是望，是咱的信仰内底，咱的望是永远无断的。来到台中，接受迄个更生人，更生人。啊！伊到伫咧少管所，南监里监，拄我来的时阵，迄第3当，我连续入去4当，了讲互我真忝，我拖。啊，所以我就甲更生团契，我讲我无法度去。过来因安怎讲？
因为甲辅导了，因出国了，拢来找我，拢要甲我讨钱。啊，牧师啊，我即马无头路呢，袂过呢，啊要安怎？我讲啊，牧师你拢伫遐甲阮讲啊，我说我感觉牧师做正心的，我说毋知，啊，我有2000块啦，用啊2000了，讲过3工过来啊，咁一个尔，几十个呢？你我多无？你偌济亏力？到老尾讲哦，拜托，这项目我不爱做。为什么？我毋是干那迄个尔，帮衬甲心内艰苦，帮衬甲家己会疼。我较了解，奉献敢毋是安尼？就做甲讲家己心肝会疼，才是奉献。疼人疼甲讲遐疼袂落，迄才是奉献。这我咧学习，到即摆还咧学习。虽然我已经毕业26档，后壁佫有比我较侪档的。在咱圣经，这个时间你讲上帝，我安尼哦，我感觉我无清气，总是我足爱来圣殿，我足爱来礼拜堂，我若来，我感觉唱歌我足欢喜，我祈祷感觉足有快乐，我若敢若坐咧，我会感觉啥啊，真好困，有人听讲道听较困呢，伫厝困袂去啊，来遮感觉足好看，来遮看到大家就足欢喜。对不对？还是因为我今日去真早起来，啊嘛是足早遐看哦，较会大概10点，较会遮侪人走来，我就感谢上帝讲，上帝，你互阮这兄弟姊妹，伫昨昏就已经准备好，要来敬拜上帝。等我甲这个礼拜，拜托这个连长了，啊我毋知连长了紧张偌久。现在会当安尼，佮会当伫即个所在敬拜，已经超过15年，真无简单，4分之一岁数，伊拢无变，啊我也无老。第一阵亲像我的岁，啊，即摆讲76岁吼，哦，真趣味，啊，上帝互咱的喜乐拢无变，啊。所以上帝眷顾咱，一个保护咱，一直甲保护咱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虽然是信无够格，总是上帝看顾你，就亲像我咧讲迄阿兵共款，伊看到家己的兄弟姊妹伫遐咧受苦，伊虽然伊冒着性命危险，伊遐啦，伊甲伊救倒来。伊敢毋是就安尼？伊超过迄条线。死亡的界线，互伊的兄弟姊妹得安稳。上帝通过伊的囝耶稣基督，伊检是为着跳过迄个线，把咱救到倒来嘛。弟兄们，当我甲咱当做兄弟姊妹的时阵，当你甲我当做兄弟姊妹的时阵，当咱有困难的时阵，点猜咱拢有无共款的帮助。纵使凡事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人得着益处，为的是要荣耀上帝，让众人得着益处。你所做的，你若无应承上帝，上帝就保守你。因为安怎？因为你无记上帝是上帝，所以最后要讲起的，就是上帝眷顾咱，你着爱甲这个人。传入来是教会，上帝通过教会这个团体，互人得到快乐，互你的祈祷得到快乐，互你的帮衬得到快，互你的心神会当个活起来，互你的快乐拿给天，互你定心啊呐，得到一个来讲更加美好的生命。那我们英文就叫做 better life。你的信仰敢无？你的生活哪来哪好嘛？还是哪来哪对倒？你的信仰敢无？你的工作一天一天加添嘛？一天一天稳定嘛？这个信仰伫你的家庭敢无喜乐、忙、疼，一天一天咧改变嘛？
若无你家己要检讨家己。有时阵我来到咱的教会，咱的喜乐有一天加甜无？毋是我要互你咯，是上帝要互咱。我见啊，咱真侪人哪来哪同心。我看见咱哪来哪会当互相接纳，咱的脾气，咱的做法，甚至咱的所做，我知影咱拢为了教会好，总是无共款的角度。兄姊妹，伫教会内底角度毋是干那一条，真侪条，甲遮叫做伙，这叫同工。这就是上帝互咱进入去教会来训练咱，啊，这条福气。最后一项就是上帝伫遮要互咱看起足侪是忠心的劳碌。我看过真侪人了工、了钱、搁了时间，是毋是安怎？甚至拜六礼拜比拜一到拜五较无用。总是上帝敢有你欠缺？你家己咧做头路的人，试看卖啊！因为这是一个挑战，这嘛是种个祝福。拜一拜五，啊袂咧，拜六礼拜就甲休。袂哦，我拜六搁咧做 ，OK， 礼拜休。还是因为咱们圣经内底所讲，启蒙内底讲，你拜一到拜六所做的，第7日就休。上帝祝福伫迄个休迄个日子，上帝祝福你过来要所做的日子，这就是咱咱的圣经。所以用以赛亚55章第6节到第9节讲，咱咧想的是安尼，总是上帝咧想的，敢无赢过咱。咱拢望得到这种的利益偌济，咱拢望投资会当100%。意思讲，你投资1000块，过来呢100%偌济，嘛是得到1000块，迄个100%。但是上帝要哪？你30倍、60倍、100倍，伫这中间咱同样上够济。今日啊，未礼拜进前，有一个同工佫敲电话来讲，牧师，你下晡祝事一定安尼，迄个社事哦，你迄个收银事啦。祝事，伊咧讲诶，迄社事伊咧讲，毋是我讲，伊讲哦，伊一定爱讲哦，阮诶目标哦，就是一间个礼拜，迄间个礼拜内底有700个人。我听下要分哩，伊甲我无说你无信心哦，我嘛无甲伊讲哦，你来我就信心。我讲哦，你讲的就是，我靠的是上帝，无迄个无可能。哦，在人能所不能，对不对？在神呢，凡事都能。咱三个来祈祷。这边阮感谢你的恩典，感谢你看过罗卜来到这个所在，引带阮来同工。伫什么时间？经过5冬的时间，啊，看去一经历，啊，听去一兄弟姊妹伫信搁徛在，这着一祝福。主，我愿意伫这个所在来献身，诚做找用。愿主你帮助我，无论阮的年纪偌一个岁，拢是上帝所找用的人。愿你的是你，互阮这个所在会当延续你的名。更较侪人，因为安尼来进入教会，通诚侪你的使用，诚侪你的劳苦，这也就是阮每一个人的祝福。祈祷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